怎么回来的这么早？难道老大的孙子出了意外？要是那样可太好了，哈哈哈。楚玉红看到哈哈大笑的父亲就很无奈，他很想告诉他，皇上的孙子没事，是你差点没了儿子。楚玉红知道他们这有很多皇上的眼线，一言一行或许都被监视着，而父亲还这么没心没肺，总说些大逆不道的话，不怪皇上责罚父亲每天清理马圈掏马粪。父亲，咱们回去说。楚敬宗见到大儿子沉着的小脸儿，就知道是真出事了，他也收起了玩笑的意思。他被圈禁2年多了，脾气磨掉了不少，现在也会服从皇上的命令。这2年他能看出大儿子为他们家的付出，所以他也争取不犯浑，不惹事。走吧，进去说。泽弟、西弟，你们2个先回去，我有事和父亲说。哦，好，大哥。于是2人都回了自己的房间。说吧，宫宴发生了何事？有人在宴会上趁我不在，把泽弟骗到了湖边，害得泽弟差点淹死。什么？是皇上找人动的手？楚敬宗怒目圆睁，气得转圈圈。一定是皇上反悔了，想要处死咱们一家，明面上不好动手就来暗的，卑鄙，太卑鄙了。楚玉红扶住额头，他真的搞不懂父亲的脑子呢，脑袋这么空，那么当初和黄伯父抗衡搅弄朝局的人真的是父亲吗？你这是什么眼神？楚玉红突然好奇了，于是也没忍住问出来心中的疑惑。父亲，当时是谁给你出的主意养那么多私兵的？还有那些年你从哪里筹到的军饷和武器？我是王爷，下边的人自然会给我办。还有我身边的能人辈出，幕僚多的是，给我出主意的人多了。还有苏先生。哎呀，总之给我办事的人多了，都不用本王亲自吩咐，就有人送上门了。益州刺史是个能干的，几处铁矿都是他给我找的。那些年王府势力雄厚，皇上都得忌惮我几分，哪里像现在整日掏大粪。楚玉红这一刻觉得父亲也挺可怜的，那时候没少被人利用吧。楚玉红想起益州刺史，心中浮现了一双仇恨的眸子。那是个白净的少年，可是看他们兄弟眼中也满是恨意。他暗中查了他的底细，知道了些内情。父亲，你认识谢承业吗？谁呀？不认识。就是巴东郡首富谢承业，你真的不认识？哼，小小巴东郡，本王还不放在眼里。楚玉红知道父亲这人自大得很，他说不认识那就是真的，也没必要和他撒谎。好好的，你问什么姓谢的？咱们说的是皇上，这次的事我一定要向他要个说法。想要咱们死，明说呀，总是在背后搞那些小动作。老大这人就是小肚鸡肠小心眼，现在竟然都对小孩下手了，卑鄙无耻。楚敬红太无语了，父亲永远抓不住重点。他觉得父亲想要皇位不是多想要那个位置，而是想和皇上一较高下。毕竟父亲文章上不精通，更喜欢操练军队。在益州的时候，他倒是整日泡在军营中，把事情都交给幕僚们或者军师苏先生，是个不爱操心的主。楚敬宗没有看出儿子同情的眼神，讨伐起皇上来就滔滔不绝，说了好些皇上的小毛病，甚至连皇上小时候打翻了他的砚台都拿出来说了。皇上那人面上是个老好人，其实心也黑着呢，在父皇面前就是好大哥，从小就会讨巧卖乖。哼，他就是看我活着不顺眼，现在拿小孩子开刀。不行，我一定要找小福宝告状，让他收拾老大。莫九，快去给荣王府送消息，我要见世子。是，三爷。莫九听到吩咐之后快速的离开了。留在房间里的楚玉红也是很无奈，他本想和父亲好好的讨论一番的，可是父子性子太急了，说事儿都说不到点子上。楚玉红相信皇爷爷一早就没有把皇位传给父亲的意思，至于为什么选父亲当黄伯父的磨刀石，是这块石头最好用，没有威胁不说，气人的本事是杠杠的，用它磨练当时是太子的人选真是太明确了。楚玉红突然有些同情皇爷爷，这么个儿子一定是操了不少心。楚玉红知道父亲靠不住，他只能是自己分析了。那名逃脱在外的苏先生隐藏的还真是深呢。还有益州刺史鲍恒，这人虽然被处死了，但应该还有些族人在的，或许可以派人查查里面是不是有内情。还有今日这事是不是太子妃干的？若是太子妃的意思，他针对他们3兄弟是为了什么？楚玉红有很多事情做，无奈手中没有人。楚玉红觉得他现在就要努力赚钱，然后才能买些厉害的下人。
熙娣，有件事要你做。大哥，你说。熙娣，以后你和泽弟两人和莫九他们学武吧。为什么不和父亲学？呵呵，父亲哪有莫九他们厉害，他不过是花拳绣腿。好。皇宫坤宁宫，皇上今日没有翻任何妃子的牌子，而是直接来到了皇后的宫殿。皇后听到宫人通传皇上驾到的时候，心就是一颤。臣妾参见皇上。起来吧。皇上这时候来可是用了晚膳。皇上指着旁边的坐榻示意他坐下来。皇后，咱们说说心里话。皇上想和臣妾说什么？皇上把手中一直把玩的串珠放在小桌上，发出了啪的一声。宫殿内的宫人都吓了一跳，皇后的心也是咯噔一下，但很快脸上又带上了笑意。你们都下去吧，不必在屋里伺候了。宫女和嬷嬷都退了出去，皇后这时候才开口：皇上想问什么就问吧。皇后，今天的事儿你知不知道？皇上是问楚玉泽落水的事。这是太子妃的主意，还是你的意思？皇上冤枉啊，臣妾真的毫不知情。皇上。皇后，葛太妃是怎么死的，想必你也清楚，也算是给那没出生的孩子偿命。你们赵家揪着老三一家不放，难道是想告诉世人，是朕处死了葛太妃？皇上，臣妾不敢。不敢？赵家已经出手几次了，难道你一点都不知情？皇上之所以会这么气愤，不是他心疼益州王一家，而是赵家纠缠这件事就会引出当初皇后重病，那么就会牵扯出葛太妃重病突然去世的事。葛太妃毕竟是个太妃，是先帝的妃子，还是有儿子的太妃，随便就被皇上下药害死了，朝臣或是百姓知道了，皇上的名声也就毁了。皇上，臣妾真的不知啊。总之，这件事情就到此为止。赵家那边你也说清楚，告诉他们，要是再敢伸爪子，别怪朕不客气。是，皇上。皇上站起来，在离去前再次提醒：太子妃要是这么糊涂，太子妃就别做了，换人来当。皇上离开之后，皇后一下子就瘫软在地上。皇后在房间中闷了几个时辰，才把下人喊进来。皇后娘娘，徐嬷嬷给宫外传个消息，让我哥哥明日进宫。是，皇后娘娘。皇后想到太子妃，叹了一口气。走吧，和我一起去东宫走走，看看太子妃。皇后娘娘，要是想见太子妃，何不把太子妃叫过来？徐嬷嬷说的不错，皇后的身份确实不必对太子妃如此小心翼翼。皇后摇了摇头，她和这个侄女终究是有了裂隙，否则她不会被赵家瞒得死死的，动手之前都不和她这个姑母商量。这个侄女和她是离了心了，恐怕就是她哥哥对她也有了意见吧。妹妹和女儿比起来，还是女儿更亲一些吧。皇后心事重重地去了东宫。太子妃，今天的事是不是你的手笔？太子妃的身子一顿，但很快又放松下来，脸上又挂上了笑容。姑母啊，那事怎么会和我有关系？我和那几个庶民又没有仇恨。宁寒，你是不是在怨恨我？啊，姑母说的哪里话？我怎么会怨恨姑母？毕竟那件事谁也不想发生的，姑母不提我都忘了。皇后本想今天好好的和侄女谈一谈，把话说开说透，分析出其中的利弊关系，可是她搭了梯子，太子妃不接也是没办法，剩下的话皇后也没办法说出口了。哦，不是你就好。行了，我先回去了。恭送母后。皇后也是有脾气的，她是皇后，是国母，亲自上门见太子妃，还碰了一个不软不硬的冷钉子，她的耐心也没了。皇后走后，老嬷嬷来到了太子妃跟前。娘娘，皇后来了，说了什么？没什么，可能是想劝我收手吧，不过让我把话给堵回去了。娘娘，皇后也是好意，您这样恐怕皇后娘娘会心中不满啊。不用管她。娘娘，今日咱们确实是仓促了，引路的小太监死得那么及时，
想必是皇后娘娘出手帮忙的。姑母不得不帮忙，谁让我们都姓赵呢？荣王府主院，到了就寝的时候，沈妃正坐在镜子前，开始在脸上涂涂抹抹。哎，沈妃，你这每天都擦的什么呀？还擦了好几层。春天可太干了，我要好好保养一下。快速的擦完脸，然后迅速的蹬掉了鞋子，钻进了被窝，摸着唐之灵的腹肌，感叹道：哎呀，我都20岁了呢，真是岁月不饶人呀。你才20岁，就感叹岁月不饶人了？那你让那些40、50岁的人怎么办呀？也对。哎，对了，你那药什么时候能出来呀？我都开始吃上了，就是还不知道好不好用。那你不早说，好用不好用，咱们试试就知道了。说完，唐之灵掀起被子，把沈妃蒙住了。翌日，唐之灵神清气爽的起来，看过了三胞胎和小叶子之后，才骑马去了城外军营。沈妃是日上3竿才行，这时候就听到了敲门声。王妃，起了吗？进来吧。王妃，是花花小姐找你呢，已经在外面等了很久了。让她进来吧。很快，花花就走进来了。花花已经5岁了，现在也是个亭亭玉立的小姑娘了。花花，有什么事吗？花花有些羞赧，毕竟第一次开口。我想要点钱。行啊，你要多少钱？尽管说。要50两左右。没问题。这时候，藏在外面的4个小脑袋不干了，立即也闯了进来。我也要。小叶子，你要钱干什么？妹妹都有钱呢，我也要。哦，那你打算要多少？500两。小叶子，你知道500两是多少钱吗？就敢要这么多？不知道，但是我要比妹妹多，我是姐姐。不行，你们几个一视同仁，钱也要一样多。那也给我50两吧。沈妃不信任地看着小叶子。不行，娘，不能比妹妹少。这时候，小老二恒儿也发话了：我们要一视同仁。接收到哥哥暗示的小老三寻儿和小老四义儿也乖乖跟上。我们要和姐姐一样。沈妃站起来看着几个小豆丁，哎呦，还知道一起抱团反抗他了。李嬷嬷，别的府中给少爷和小姐的月钱是多少？啊，回王妃，每月2两银子。只有2两，是不是太少呢？那行，你们的月银也是2两。那妹妹也是2两吗？你们是一样的。那以后我们的赏赐可以自己收着吗？行啊，以后你们的赏赐自己收着，但是那些赏赐是会登记入册的，好些个东西更是公众御赐，是不能随便变卖的。要是让我知道你们拿出去卖钱，小心你们的屁股。娘，放心，我们会好好的保管的。行了，你们都下去吧，月钱每月初1发给你们。太好了，娘你真好。李嬷嬷，一会儿你去账房那支出50两银子，偷偷的给花花送去。是。记住，不要让小叶子看到。是，王妃放心。沈妃点了点头，才继续吃早餐，吃到一半才想起来，小福宝呢？怎么没看到他？今天不是放假吗？他没过来。奴婢听说这皇上新送了一匹浑身雪白的小马给世子，世子带着铁蛋出城了。哦，行。王妃，刘管事和张管事到了。好，请2人去待客厅。是。沈妃先去书房拿了他的宣传方案，才走进待客厅。参见王妃。不必客气，坐。我今天叫你们来有些事想问。张管事，熊猫馆那边的情况你说一说。王妃，那边一切都已经准备妥当，现在正是樱花开的时节，道路两边的花都已经打了花苞，想必花朵全开的时候，宝华山那边会非常漂亮。熊猫馆新来的几只熊猫都还适应吧？目前还只有毛毛最温顺，新抓来的3小只还在适应。那些商铺怎么样？全都租出去了吗？王妃放心，现在铺子已经全都租出去了，好些小商贩都是宝华寺附近村民家租的。好，能帮助那些百姓创收也是好的。
王妃，现在咱们的熊猫还没有展出呢，来宝华寺上香的人也会顺着山脚那条路逛逛。现在街道两旁的商铺早就开始营业了。很好，看来咱们的开业庆典能热闹了。沈飞把早就准备好的宣传方案拿了过来，递给两人。你们看看，这是我做的开业计划，你们瞧瞧有什么需要补充的。张光真急忙站起来接，谁料没拿稳，只拿住了一角，剩下的部分落下来，长度都垂到地面上了。王妃，上面的内容似乎很多呀。是，里面有些促销手段，你们带回去看看，哪种合适就用哪种。刘三全也凑了过来，看到上面写的密密麻麻的，也知道要仔细斟酌一番。是，王妃，我和张管事研究看看。行，那你们先下去吧。张光真和刘三全不再停留，快步离开了王府。随后的日子，京城因为荣王府又热闹起来了。这天，沈飞亲自来学堂接孩子们放学，顺便也给沈玉带了些东西。这1年多时间，沈飞时不时的会来太学看沈玉。沈玉如今已经是个16岁的少年了，个子不仅长高了，而且现在也是一名秀才了。阿姐，你来了。沈玉从前想和沈飞保持距离，不想连累他，可他又在沈飞的身上感受到亲人的疼爱，所以也就不再抗拒。给你带了些吃的，又让方姑姑给做了2身新衣服。谢谢阿姐。和姐姐有什么客气的？好了，你继续看书吧，我去隔壁接孩子们。好。沈飞带着仆人转身离开了太学。沈飞走后，沈玉的同学陈清善就走了过来。沈月，你姐姐对你还真不错啊。沈玉点了点头，没有反驳。沈月，要我说呀，你就是不会利用。要是我有个王妃姐姐呀，我一定会扒上去下不来的，哪像你一样，像个木头一样。哎呀，人的感情都是相互的，你再这样，小心啊，以后人家不搭理你了。青善，我知道怎么做，谢谢你的建议。沈飞来到福宝书院，2位夫子都走出来迎接了。到了下学的时候，那些不住在学院的学生都离开回家了。沈飞今日还有另一层目的。裴先生、夏先生，马上就到国子监考试的时间了，咱们的学生学得怎么样？王妃，班级里有几个好苗子，赵萧、夏元良、阮策、刘思彤、李学民，这几个人都很不错。国子监算学往年的卷子已经给他们做过了，成绩都不错。沈飞满意了，他花了1年多时间，就等着今年出成绩呢。他还要他的书院一鸣惊人呢。王妃，其实孙展祥的成绩也不错，就是年龄小了点儿。他不着急，今年不行就明年再说。想到熊猫馆开业，也可以让学生们放松一下，春季出去郊游也不错，就提议道：裴先生，放假的时候不妨带着学生去宝华寺游玩，那边我建了个熊猫馆，你带学生们出去转转。不瞒王妃，在下的同窗宋丽是青山书院的山长，他也邀请我2日后4月18这天去宝华山踏青呢。裴楚有自己的交际圈，沈飞很理解，但这个宋丽是青山书院的山长，算是校长了，这个时候约裴楚是凑巧还是另有目的？就单纯的踏青？你们2个？哈哈，王妃，自然不是。宋丽当年的成绩并不如我，知道我是福宝书院的夫子，已经相邀2次，我已推辞过了。这第3次属实不适合再推举，我已经答应下来。他这次也是带着学生参加，恐怕是想和老夫较量一番呐。裴楚知道对方的意图，但他并不担心。除了他教的学生很有天分，还有这几名学生虽然家境贫寒，但他们的资源很好，书籍和家世也不差了。就算会输，想必也不会颜面尽失，至少在算学方面他是有信心的。沈飞听裴先生这么说，来精神了。那好呀，就那天去宝华山，我给先生搭台子。那谢谢王妃了。沈飞和2位夫子告辞之后，又去看了楚玉红几兄弟。红儿，你家的铺子经营的怎么样了？楚玉红笑容满面，他听了沈飞的意见，他家的铺子卖的是纪念品，好些香包挂件上都是熊猫图案，很受小孩子喜欢。陆氏3人的女工都是很出众的，所以绣一些小动物真是手到擒来。除了荷包挂件等物品，楚玉红还擅长书画，
在扇子上画上水墨画。总之，一些小纪念品都是围绕熊猫馆的。六婶，生意很好，城外因为那段路好走，京城的百姓出去游玩更喜欢来宝华山了。那就好。熊猫馆那边你帮着六婶盯着，到时候收上来的门票钱给你1成的份子钱。谢谢六婶。客气啦，以后张管事就不在那边了，熊猫馆还是要你帮着六婶盯着的。没问题。楚玉红回答得非常爽快。沈飞只接了花花和小叶子2人回去的，因为小福宝不在书院。回去的路上，沈飞问道：花花，小福宝说没说他去了哪里？没说。娘，哥哥经常跑出去。花花斜睨了一眼小叶子，这丫头还真是个告状精啊，就是不知道哥哥回来会不会收拾她。娘，我最乖呢，信不信？是啊，你最听话了。沈飞的心思没有在小叶子身上，而是想着小福宝。这小子逃课也不是1次2次了，但是他问先生的时候，2位先生都夸赞小福宝聪明，功课很好。沈飞叹了一口气，这孩子大了还真不好管。此时被沈飞惦记的小福宝却是出现在宣阳坊。这里是曾经的荣王府，两边的邻居正是司家和杨家。司家因为司太傅告老还乡，这里的宅子已经卖了，倒是杨家还住在这里。去把唐次宗带进来。是世子。小福宝在学堂的时候就接到了消息，说唐志忠想见自己。这个留在宣阳坊的病人，沈飞完全是忘得死死的，主要是没了好奇心。唐国公一族差不多都被灭门了，这个病人属实没什么吸引力了。可是小福宝却是时刻的派人盯着呢。很快唐志忠就被带了进来，他看到小福宝的时候已经不震惊了，毕竟看的次数多了，已经习惯了。你们全都退下吧。拜见荣世子。你可以说话呢。唐志忠现在手脚都能活动了，他也没想到能好得这么彻底。经过这几年的养伤，他不仅手脚都能动了，就是舌头都长出来了。谢王妃赏赐的神药。小福宝也好奇，没了一半的舌头新长出来的是什么模样。你张开嘴，我看看你的舌头。唐志忠有点尴尬。唐志忠虽然不好意思，也是张开嘴巴把舌头伸了出来。小福宝就是看了一眼，发现就是普通人的舌头，也不好奇了。行呢，和正常人的一样呢，没啥意思。唐志忠恶寒，得回没成怪物，天知道这么多年他求了多少次菩萨，希望菩萨保佑他能恢复正常，不要变成怪物，否则还不如没舌头呢。小福宝好奇心散去，就关注正事了。所以说当年你是什么时候和那个烈种被换的吧？唐志忠一直在养伤，外面的消息一点也不清楚，更不知道唐国公府现在的情况。世子，我的家人现在如何了？小福宝知道，要是不给他解答，他或许也会有所保留。现在已经没有国公府呢，假的唐国公犯上作乱，已经都被处死呢。早该想到的，没了也好。小福宝有些不忍，这人当年为了他上位也是出了力的。也不是全死呢，李的二儿子唐之义就活着嘞，现在已经有了一个孩子。至于李的夫人陆氏和唐之轩两人，心思歹毒，残害皇室，已经被处决呢。唐家剩下的孩子也不是李的种，都是反贼六家驴孽的，就和反贼一起被处决呢。唐志忠开始听到二儿子还活着，还有了孙子的时候，心中欢喜。但接下来又听到了妻子陆氏和小妾们的遭遇，脸上又古怪起来。他双眼冒火，顿时就感到了头顶绿油油的。世子怎么知道哪个人是我的孩子？毕竟那个柳之武和我容貌很像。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，总之我们自有办法。既然这样，从时间来判断，就能看出当年北地战乱，我中了敌人的圈套，刘志武就是那个时候替换了我。至于当时战事拖那么久，想必是刘志武故意引先帝御驾亲征。至于目的，世子应该知道了。小福宝点了点头，这事儿他已经猜到了8、9不离10。他今天过来不仅是问当年他们被替换之事，而是有其他的事要问。啊，这事啊，我知道呢。
本世子还有话问你。世子请吩咐。当年先太子的后人，你真的处理干净呢？唐志忠原本面无表情的脸闪过慌乱，内心一颤，同时双目死死地瞪着小福宝。世子问的是何人啊？唐志忠有些怀疑小福宝的身份，毕竟他才一个6、7岁的小娃娃，问的却是先太子。毕竟先太子的名讳在元成年间可是忌讳呢。还能有谁？当然是楚勤乾。他的幼子楚进贤有没有后代存活？当年先太子战败后，楚成彦顺利登基，先太子所有的子嗣和妻妾全部都被斩首。谁料10年之后，竟然得知当年太子送了一个幼年的儿子出逃，而且此人还在民间纠集势力，打算利用先太子的旧部推翻楚成彦的地位。楚成彦立即派了唐志忠暗中追查，花了2年时间才找到人，自然也是在暗中把这些人全部处死了。至于为什么要赶尽杀绝，那就是因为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皇位从来都是血腥的。楚成彦相信，要是楚成乾上位，他楚成彦势必也会身首异处的。小福宝想起过去的一切，有些无奈。荣王府被一股暗中的势力袭击，小福宝已经查了，不是邻国的动作，想来想去，只能怀疑到先太子一脉上。小福宝目光锐利地看向唐志忠，让他的心咚的一下乱跳了一拍。唐志忠回忆起当年的事，想到当年只有1人没有被砍头，但那么高的山坡上，想必那妇人也活不了的。唐志忠又有了信心，绝对没人生还，只有一名普通妇人掉下山崖，其余人都是我亲手解决的。唐志忠的话和其他人的口供是一样的，他没有撒谎。小福宝的脸色好了起来，难道真的是他猜错了？那位苏先生不是先太子的后人？小福宝在来审问唐志忠之前，已经偷偷派人询问了当年和唐志忠一起行动的人，2人说的口供都能对得上。小福宝不再揪着这件事不放，问道：如今你是想回唐家，还是住在这里都随你，但是从前的名字不要再用呢？谢世子，在下打算去找义儿。他们一家如今在西城外的村子生活，有人会送你回去。是。小福宝这一趟来并没有解惑，心中也是有些烦闷。世子要不要派人跟着唐志忠？不必呢，他现在虽然身体可以行走，但功夫已经废呢，也没有必要盯着。小福宝说的不错，唐志忠虽然身体好了一些，但身子骨还不如一些老农强健，毕竟他遭受多年囚禁和殴打，不可能恢复如初。至于为什么不把唐志忠被人替换的事公告天下，说白了就是国公府唐家确实有错，要不是老国公当年造的孽和罪臣之女有了牵扯，也不会有后来的事。那个假的唐国公柳志武算起来也是唐家的血脉，唐家的这个国公之位是不能恢复的，无论唐家立下多少功劳都挽回不了的。傍晚，小福宝回家的时候，知道沈飞今日亲自去了学堂接他们下学，他还以为沈飞会教训他一番，谁料沈飞就连他去了哪里连问都没问。娘，你怎么没有问我下午去了哪里？脚长在你身上，你爱去哪里就去哪里。娘，你生我气呢？没生气，你大了可以自己做决定了，娘也不是想束缚着你，只要你安全就好。好，娘，我知道呢。行了，妹妹和弟弟们都在等你回来开饭呢，咱们快去吃饭吧。沈飞牵着大儿子去吃饭，小福宝也任由沈飞牵着自己，他在娘亲面前永远都是好大儿。沈飞和小福宝进来的时候，3胞胎已经坐在饭桌前等着了。寻儿见到小福宝这么大还被牵着，就在脸上刮了刮。羞羞脸，大哥羞羞。义儿看了小福宝一眼，本来想照着3哥的动作做一遍的，谁料看到小福宝绷着的小脸儿就闭嘴了。只有寻儿不知道害怕，小嘴儿继续打趣。大哥羞羞。小福宝坐在椅子上笑道：老三也长大呢，快3岁呢，娘亲，看来要给老三启蒙呢。沈飞看了一眼3胞胎，其实他们才2岁半，启蒙是不是早了点？寻儿只知道姐姐们每天都会出门，好得不得了，她都羡慕好久了，于是立即开口：娘，我要启蒙去上学。
恒儿想要阻止已经来不及了，寻儿已经把话说出去了。叶儿也不想闷在府中。娘，我也想上学，和姐姐们一起。小福宝见状勾了勾嘴角。好呀，娘，3胞胎一起送过去吧。我听说这3个小子顽皮得很呢，经常钻狗洞，精力好得不得了。送去学堂，让夫子好好的教一教。恒儿看到小福宝的笑容，总觉得瘆得慌。还有3个弟弟的身子骨强健，看样子也是学武的好材料。以后每日就让他们跟我一起学武吧。小福宝看到2个弟弟非常捧场，只有一个沉默着。他仔细辨认了一下，知道这是老二了。二弟是不想去吗？我看3弟和4弟都积极得很呢。小老二恒儿被点名了，也不装鹌鹑了，他知道大势已去。大哥，我也同意。老三寻儿和老四叶儿见二哥都同意了，心里开心。毕竟往日3兄弟中，他们都最听二哥的话了。沈飞见几个孩子都已经说通了，他也不反对了。行，那以后就这样。不过3胞胎上学的日子就定在3天后吧，正好过完庙会。娘，咱们家也去逛庙会吗？我想去。去，娘带你们都去。小孩子们知道这次能去庙会，也是开心的不得了。王伯父太偏心了，有好东西都给哥哥，完全忘了咱们3个。是偏心。你们说父王能不能给咱们3个弄上个一模一样的马？都说是稀有了，这马红州里都没有，还一模一样的。小老二恒儿摸着下巴看着雪儿，双眼亮晶晶的。也不是不行，哼哼。二哥，你有办法。放心，二哥保证给你一模一样的雪儿，不过过程可能有点慢。二哥，等我自己能骑马的时候就送我就好，我不挑。叶儿看了一眼恒儿，什么话也没说。小福宝没想到楚敬宗会亲自牵马过来，扬着小下巴问道：你怎么过来呢？你们一群小孩子在这儿，没有大人怎么行？我来看着你们骑马。你就是法贼益州王吗？楚敬宗满脸黑线，这臭小子是谁家的毛孩子，怪没眼色。你是谁家的？我父亲是出尊鹏，我爷爷是转安侯。哦，他们家的。算了，那老头不好惹。他决定不搭理这个毛都没长齐的毛孩子。三伯，你能带我骑马吗？超级快的那种。小叶子觉得护卫带着他骑马一点都不快，没意思的很。楚敬宗自己的孩子都害怕他，他倒是没想到弟弟家的小闺女竟然不怕他。他罕见地笑了出来，双手在身上擦了擦，然后弯腰把小叶子抱了起来。哈哈，好，三伯抱你，感受一下骑马奔腾的感觉。此时宝华山半山腰处，裴先生带着福宝书院的学生坐在凉亭中歇息。孙展成站在一边看着山下热闹的场景，也忍不住了。先生，我们得等到什么时候才下山啊？其他几名学生赵潇等人也看着裴先生，毕竟他们都知道了沈父子在山下已经准备好了吃食，让他们过去呢，他们早就等不及了。不急，山上景色不错，切莫心焦气躁。学生们也不敢再催促。这时候一阵零碎的脚步声逐渐靠了过来，来人年纪大约40岁，但头顶没有白发，看着很是年轻。他身后跟着一众学子，他们身上穿着是统一的服饰，看着还挺唬人的。裴楚兄。裴楚见到来人的时候仔细辨认了一下，才认出眼前的人就是他要等的人。他立即从椅子上起来。宋义兄，好久不见呢。裴兄真是太难约了，知道你来京城之后，在下多次相邀，裴兄就是不肯给在下这个面子。宋丽一点也不客气，上下打量了一番裴楚，发现不过尔尔，嘴巴上也没了顾忌。本来以为裴楚投靠了荣亲王，权势很大，可是今日见到他如此寒酸的穿着，还有那小猫3两只的学生，宋丽心中的自豪感油然而生。两人寒暄几句之后，宋丽就忍不住了，直言不讳地问道：听说裴兄今年有好些学生要考国子监的算学，不知道是哪几位呀？
也让我看看他们是否有那份才学。哈哈，宋山长，这些孩子都是我们福宝书院的学生，不过单方面的考教就算了，不如让他们和你的学生比较一番吧。哦，裴兄请说，怎么个比法？宋丽带来的那几名学生，有几名是宋丽的学生，私下拜师的那种。我是赵文浩，愿意赐教。裴兄，我这弟子正是赵国公的小孙子，从小聪明，算学很是厉害，不知可否和你的弟子比较一番？哈，原来是国公府的小公子，宋山长好福气。裴楚转身看了几个弟子一眼，你们几人谁愿意出来比较一番呢？阮策这时候站了出来，对算学他还是有信心的，因为沈夫子说过他是大禹朝最厉害的老师，那么他们几个学生都是最优秀的。在下阮策，愿意和你比较。好，咱们互相出题，你先出题吧。好，823减347加259减525是多少？快问快答。赵文浩一整个懵了呀，这尼玛没有算盘怎么算得出来？还快问快答，耍人玩吗？赵文浩憋红了脸，一时间就尴尬起来，场面也是静悄悄的，很是尴尬。宋丽面色僵硬，她生气的道：裴兄，你这弟子不老实呀，怎么能出如此难的题目为难人？区区小儿随口说出几串数字，谁能算得出来呀？裴先生还没开口，年龄最小的孙展成开口了：结果是210。你一个小孩哪里轮得到你说话？况且你随意说出一个数字就对了。我师弟说的对，结果就是210。那我随意出个数字，我不相信你们就能回答出来。阮策现在的自信心更大了，沈夫子果真没有骗他，宋山长的得意弟子竟然败在了小小的心算上，还真是有意思。听好了，1238减去562加上389减去248是多少？快速回答。赵文浩也不清楚，他就是随意的说了几个字，为难阮策。他怀疑他们之前是商量好的数字在作弊。阮策在心中算了一下数字，又复算了一遍，因此并没有立即给出答案。哼，你们就是骗人的，答案怎么不张口就来了817，赵兄看对不对？赵文浩又懵了，对不对？尼玛，我怎么知道对不对？沈飞并不知道裴先生和宋山长在山上已经比起来了，他此时正在山下搭台子，没错，是真正的舞台的那种。台上已经放了好多个奖品，奖品从1到5都有，当然也少不了熊猫馆的纪念品、代金券、门票等私货，为的就是吸引人来熊猫馆游览或是购物。1等奖是上好的砚台，2、3等奖也是上好的笔墨纸砚。总之，除了夹带的私货之外，都是一些和学习有关的。奖品和考试的题目都是他一人出的，只要有学子答出来就可以获得奖品。这次的活动完全是沈飞独资办的，当然前期是花钱的，效益得在之后才能看出来。张老哥，你说王妃投入的银子会不会打水漂啊？还看不出来，不过王妃眼光还是有的，咱们看不出门道，或许王妃有她的目的。算了，几万两已经花了，不差今天这点礼品了。不过看这人气，没准王妃的决定没错，就是可惜了，这3天熊猫馆不收门票钱。是呀，可惜了。2位管事正在感慨呢，楚玉红悄悄地走了过来。刘管事，张管事，我有件事和你们商量。洪少爷，有事请吩咐。张管事折煞我了，我如今就是个庶民。洪少爷是有了什么主意？张管事，今天的人太多了，熊猫馆不收门票，马场那边我觉得可以。我看好些人跃跃欲试想要骑马，咱们不如今天就可以卖门票。张光真眼睛一亮，君子6艺其中就有骑射，可是马匹是个稀罕物，不是谁家都能有的，更何况适合人练习骑马的地方在京城本就很少，他们这儿可是天时地利人和都有了。好好好，洪少爷聪慧，想得不错。好，那我这就派人去安排。这时候马场的围栏外已经聚集了好些人，贫穷百姓有，京城高官子弟也有，他们同样被拦在外面，心中很不服气。大胆！我祖父是司农司卿，你敢拦我？这样的话可不少，好些半大少年都是京城的高官子弟，他们看着几个小不点儿在马场里悠闲的骑马，早就羡慕了。